不晓得哎、欸，可能尽量今年吧。嗯，对对对。没有啦，没有那么紧。来，中间。还有这边。不晓得哎、欸，可能尽量今年吧。嗯，对对对。没有了，没有那么紧。没有了，没有那么拼命了，回去很累啊。哦，那时候是比较多，是在延期的时候就一直吵了，因为我们延了三次。对啊，所以其他的时候倒是还好，对吧？儿子在叫、儿子有意见了。儿子比较吵，我们两个还好。没有吵什么吗？还好。基本上没有吵什么，就是时间比较难瞧，因为演一次就前面几次都有看好日子，后面几次就算找了好日子，可能还会演，所以就挑个大家比较有空，就是我们可能大家家人啊、朋友啊，然后比较好的时间，我们就定下来这样子。那我就有一次气到说，那不然不要结啦。就是日期一直瞧不拢，因为我们双方亲友啊，还有像主持人的时间都很难瞧，对，所以要大家都有空都可以来的时间，所以我们吵了很久，要配合他的亲友还是配合我的亲友这样子，对，都没有算，没算，对啊，我们是想说明年再去，我们最近比较都在忙婚礼的事情，都没有准备。所以大概明年想说三月的时候再去蜜月，春天有想要去马尔蒂夫，对，反正我们巴厘岛的婚礼都还没办，因为本来是本有啊，因为已经付定金了，所以就还在延期当中。对啊，当初是安排在巴厘岛证婚，然后在台湾再办喜宴。对啊，可是没想到现在在巴厘岛还蛮严重，所以还不能去。对，而且之后可能就变成全家出游吧。对啊。小朋友长大，然后又在备孕下一胎，可能就是要一直延到不知道什么时候。去哦，应该要赔蛮多的耶。也不知道哎，定金付了多少？定金付了多少？我也不太记得了。好像定金付了十几万吧，巴厘岛那边。对对对，所以不去的话，可能就要赔。忘记多少了，手续费之类的。但其实他们现在都还会保留了，因为外国也是还有疫情在。对啊，希望总有一天可以去的嘛。